就好你哦。得了体谅，你的生活再也不会有惆怅。当你明白了这道理，你心情将会更开朗。尊敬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淑芬，欢迎收看今天的草根菩提。我今天的主角杨阿桃师姐，伊甲先生简金南师兄，两个人是靠着媒人介绍熟识结婚的。师兄是桃园大溪有名的家族，有家己的田甲厝。迄个时阵，爸爸都甲阿桃师姐讲，嫁予种田人，免做工，拢有通食。但是生活是毋是就会当遮尼好，毋免烦恼嘞？咱就赶紧来看因的故事。三十几岁捌患炎，迄半年，尾后佫恢复了正常，拢无安怎。啊，即摆才佫佫发生这个大病。安尼讲起来，其实你的身体是一直都足健康吼。足健康啊！我迄啰食饭，饭包拢爱食，爱佫加饭，拢爱爱佫加。做太粗盐，拢食饭哩做力，拢食好食。就是有熬食才熬做啊，我看嘛差不多啊。哎呦，你那个那个，就化疗会有后遗症，但是他就是有平常有在保养，有买健康食品给他吃，对，所以他的体力跟其他人不一样。医生看了也觉得，哎，他怎么跟其他病人不一样？常医师，哎，说他是模范病人，体力也还不错。对，体力还不错，哎呀，啊，但是之前他是认为是骨刺，啊，但是不晓得那已经是癌症了，所以等到他真正不能走路了，不能尿尿了，哇，才半夜。挂急诊到慈济新店医院挂急诊。哎，你晚上，他都自己来啊，生活现在生活起居。我不要弄啊。对啊。我爱都呛起来。呛起来，外拉。爸爸是这样，他足良心的，爱做代志足骨力的，就是说他这么辛苦一辈子，他就是说他做到69岁呢，哎呀，对啊，一宣布就是癌症末期，而且又是并发转移好几个地方，射物腺癌跟脊髓癌跟骨癌，哇，三个癌在身上，然后他生病了，我们当然就是要尽量尽我们的全力让他恢复健康，这是我们子女应该要做的事情。他养育我们，那他现在老了病了，就应该是我们回馈的时候，所以那时候就真的是全力以赴的来让爸爸身体恢复健康。然后你看在医院就陪他28天，我都在慈济新天医院，我也没回家。
就都专心陪他吃，陪他睡，帮他洗澡，干嘛都是在那边。之前是都没有工作，都专心照顾爸爸。对对对对对。长时间是？哦，快一年哦，快一年的时间以上，哎呀。江一梅，他还在睡觉，他都睡很晚，比我们高因为现在做这个工作是，独居老人的送餐跟残障、身障人士的送餐，那这个都是需要很大的耐性来从事这个工作。那爸爸就是生病。然后也康复了，那我就开始要找工作了，然后我就去大溪就业辅导站找这份工作。我觉得就蛮有成就感的，因为他们跟我的互动很好，嘿，啊，他们就能讲诶，我也答应你的心，那他就把你当着很好的朋友，或者好像当成他的子女这样子。照顾爸爸，哎，都是服务老人啊。尽管不管，起码高层是熊是12.7，雪小板19万，弄会使个。嗯，未歹。不过加食物件就好啊。食我卡手哦，拢做真好啦。关节拢好好，可以。卡手拢平常较无力，拢。你加食物件啦。你怎样买？那够用较好诶。56，我记得是200多，升到10.9啊，袂歹。今麦降到10.9。对。后边是五号嘞，这款油啊。五号，呵呵，其他拢吃掉了。对啊，上好做加完，较安全。无你如果滑出来吼，就较唔好啊。爱做加完较好嘞。这款你卖该走去。皮包走去肝内底较安全，走去骨头内底爱无安怎，还可以还不错，而且指数看起来降得很快嘞，效果还蛮有效果的。哦，哎呀，安就加油哦。敢那脚无啦，敢那真忝。你就把营养搞较好诶。嗯，喂，较闲。你就做化疗。对，你把营养搞较好就好，其他无啥物要求啦，你多吃一点就好啊。好，自己加油哦，到就去打针哦。谢谢好，谢谢，没关系，加油，加油。嗯，也是，伊就讲啊，拄着啊，嘛是爱接受啊。嗯，伊袂讲一根惊啊啥，我拢一直甲讲免惊，甲身躯交医生。嘿啊，啊就伊讲。啊，破病啊，唔捌破病，一个破病就较重安尼，伊会郁卒啊。我拢甲讲，心情放互轻松啊。嘿啊，人生病袂使吼发脾气，我拢紧甲讲，甲尾也嘛是，伊就会接受啊。真正加入慈济，有一个因缘啦，一个师姐在和你干那滴坐伫火车的火车底，啊，伊摕一块坐坐我家伫遐聊天，伊讲做慈济安怎安怎安尼，啊，爱摕一块录音带我听，听了录音带就是听了方金莲迄块录音带啊，伊就是干那一个太妹啦。反正敢那不是介乖的查某囡仔，啊，甲遐查甫囡仔斗阵，安尼佚佗啦。啊，伊就教伊迄个查甫的，啊，因妈妈、因爸爸唔肯安尼，啊，了后伊嫁。我就做爱听的，啊，伊若去撞开转来吼，就讲好，听讲你喊你爷的呢，逐工就听，啊，我就到尾啊吼，伊也当我知影伊转来，我唔爱互伊念啦。我就不爱让他这样念，师父那时候开始有说我们的口业啦，啊，不要让人做口业这样啦，如果你来这里听，听他回来我就切掉，这样，
伊嘛是无讲安怎骂啦，伊就敢那讲，哇、哦，你安尼听迄个唔大，听甲遐尼，遐尼个心嘛呢？当我坐落去呢，有影甲我斗阵，同时间坐落去，头前进前一个书架呢，倒下两支豆零。这个书架呢，伊不慌不忙呢，慢头念起，对迄两支豆零间甲运起来，插落伊个嘴个。迄阵我真正着感动，唔多感动呢，也无甲忏悔个程度。我认为讲，哦，我有影笑吼，啊有影呢，因为我伫厝个呢，虽然无钱。囡仔食无了的物件，我嘛唔食。请若有剩的物件，我一路拢转等咧粪扫桶。竟然这个暑假两支豆奶安尼念起来。头天食早顿了呢，师傅就拜药师经。药师经拜完呢，师傅就讲一个不孝子的故事。这个不孝子的故事，直接我简单来讲一下，就是一个妈妈呢去做工转来呢。我捌招伊只讲，你去做就好啊，我来趁钱啊。哎呀，我出门伊就还袂转来啊，啊才转来哦，徛房间门口遐，就抓你紧紧看。哎呀，可安尼查。但是伊的意思哦，伊咧讲我就知影啊，讲。安尼惊甲遐呢，遐尼热就对啊。啊，意思敢若讲，阿摆你会走去出家就对啊。伊个心啦，伊咧讲个意思吼，啊，迄个有迄个意思，我是听有安尼。即马有较无做啊，无像较早专用人工吼，啊都。爱做，啊为着一个家，为了这个囡仔大汉，啊，少年是搁较做，啊，逐工嘛是，逐工嘛翻，你爱工课一直翻一直翻安尼。阮嫁过来迄嘛，阮的大公的已经拢分开啊啦，啊，剩阮家己的兄弟啊，安尼，迄当阵啊，迄种就落较无啊。啊，师兄才会出去做工安尼。嘿啊，伊全靠田吼，迄当阵啊种植无好。技术甲布丁。够鸭皮、鲜奶，那几张木打开呢？你打再吃要吃这个还是要吃鸭皮无营养无够他骨拢细肌啊化疗的他骨拢细肌啊嘛元气拢无伊讲煮素鸡嘛爱多化疗我本来我真有体力的啦，我手嘛拢真有力，起码嘛手嘛拢经常有力。你看它有没有前面这一片都是这样这么高的木材？嗯，它好厉害哦，它可以这样从这边一直砍过去。哎呀、啊，然后这个坡度这么陡哈、哦，它自己一个人拉，
整个帆布这样子拉，这水沟跟那里，它这是有斜度的，它一个人这样，哦，好厉害啊！这个全部都是他搭的，现在产期都过了，我们就没有过来整理了。耶呀，我等的不多哦。因为这个头还铺的这个大弯，还弯哦。一车在荡过，这个有迄个头。啊，有一大机哦，有啦。迄拢啊铺到观岩顶头。用小机的你唔压，有较高就压压迄大机的。我是讲这边较大啊。啊，迄较大，迄个重加呢有当较大，迄都唔错得，都唔是错迄大机得啊，迄个旧的物件容易断。迄小机得啊，唔错大机的。好啦，我后来用个师傅。对啊，就是那个割草机要过来嘛，啊，这个会挡到，所以要先砍一下。他工作超厉害的，爸爸工作，做这个工超厉害的。对啊，因为他回到家，然后领完钱，然后吃饱饭了。他就跟我们讲说：“你看，我领回来的钱都是这种血汗钱，然后整个纸钞全部都是湿哒哒的。哎呀，就觉得哦，真的，哎呀，就很感动这样子。哎呀，对。不讲创，人要来给人捧场，不创别人了嘛，是啊。”休假就好啊啦，休假加加就好，甲吞落去较袂发臭啦，免提到遐去啊，遐就烂掉个。安尼好啊，好啊，好不好？安尼会使，会使吼。用伊人也无爱吼，啊伊就讲啊你无爱，要断掉我捡来断，人就讲好啊，你爱你做捡就断啊。嗯，像这嘛人是。这也是啊。啊，妹妹，你讲嘛？啊，你咧感觉厝内面物件吞一堆哦？哎，啊，不过咱阮拢用有钓，像这个一条嘛是。捡回来吗？嘿啊，这捡回来。现在较无你坐啊，老妈，啊老妈家己来坐，下行伊嘛较捡倒来。连只鸡啊，了，伊都那看到人拢，伊拢无爱啊，拼厝啊，啊伊都会用哩，伊拢嘛啊捡倒来。啊，像迄时钟嘛是，你知影？伊哦，伊那出门去啊，跋倒啊，山嘛咩倒来。伊都会用哩，伊拢嘛甲捡倒来啊。啊，搁欠，伊较早较少年的时候，你啊1000块予伊吼，啊伊去做工课吼，拢提这皮包的，若无加油吼，伊安尼规礼拜都毋捌用钱。啊，爱会流汗嘛，吼，啊流汗拢澹澹，迄钱拢润润。安尼就是敢若讲，我是讲伊吼足欠的，嘿啊。阮两个拢差不多，拢较欠，会用哩用，阮拢嘛是拢安尼，搁再用安尼。师傅讲爱勤俭，啊吼，最近阮个想讲，阮若安尼，拢内底阮拢无啥物学啥物物件安尼，去偷饼甲切，切咧较早吼。
那好到三环呀，这个就出门呀，这早就出门。现在可能哦，拄啊大同头一代出来，噶怎啊？又怕唔爱。这代是大同出来的，哎，迄代唔来第几代啊？这拢古董啊。差不多有几代啦。啊？迄代四十外。四十外年。嘿啊。啊，这代派美国人赚。啊，迄代本来袂用呀。迄十几年、几十年唔爱用啦，啊，迄囡仔才够念一代，反正讲你个老了，我叫他掉，用回收掉。迄拢有电视哦，这三十几年有迄电风电视的都足稀罕的，拢无声呢。伊这开拢无，即卖电风吼，这开拢啪啪叫啊，伊这拢无声。我无声。我较早拢啊要睏的时吼，足热啊，啊拢甲定时四十分，啊咱若睏去啊，伊就家己搁切掉，自动就甲你切掉。啊，搁嘛是同款有强的，啊有热的安尼。你看风较大，无啥声，即卖电风拢啪啪叫。阮的计装，嘿，我的计装甲即卖。啊，你几张啊？四十分。我是唔是为后门为扇门进来，啊，就是听到这录音带，安尼行进来，啊，咱无所求啦，做就对，啊，就戆戆啊做安尼，哎呀，我家己有成长，面对啦，吼，逆境来，咱就是面对啦，咱无惊做这吼，就无法度好。接受安尼，向向接受咧，身体在用啊，突然间变安尼，咱就较无法度去接受。人讲少年翁仔某老来伴，师姐甲师兄的故事都是一个例。看到阿头师姐甲金兰师兄互相赞美、互相照顾，互人真感动。过去翁仔某两个人为着做主席。有意见无同的所在，也毋过师兄知影这是咧做善事了后，毋若改变态度，家己嘛做伙来做，让师姐的自在路愈行愈宽。草根菩提真感恩大家今仔日的收看，期待后一届有更加侪温暖的故事，会当甲大家斗阵来分享。草根菩提，我们下次见。